如果你正要找这一个512GB， 你要相机很可以，性能方面很不错，再加上有一个非常 atas 的设计的话， Honor 9D 你绝对可以看多两下。Hello， 大家好，我是杰哥。所以今天呢，要跟你们介绍的这一款手机，也是之前啊，很多人就在那里敲碗，怎么512GB 没有进来马来西亚？所以今天Honor 90就带来了 512GB， 而且堪称业界里最高的低光调校屏幕。到底这个东西是什么呢？来，我带你们去见识见识一下， Let's go。 这一次的设计啊，可以说是它跟那个 Honor Magic 是很相似的，采用一个四曲面的工艺，上下左右都是微带幅度，所以整粒屏幕是圆圆隐隐这样子。它的最大的缺点就是特别的难找保护膜，可是别担心，杰哥这边有保护膜可以塞得它。这里啊，我们就大概讲一下，其实 Honor 对这个光有针对这个屏幕啦做出一个实验室。2016年呢，他就成立了这个光实验室。2021年呢， Honor 50就带来了1920，也是业界首款 PWMD 光调校。然后再来就是 Magic 4 Pro， 结合了 LTPO 跟高 PWMD 光调校。2022年呢，他又推出了 Honor Magic VS， 就是折叠屏，它有助眠显示技术和自然光调和技术。然后2023年 Magic 5 Pro 呢，又在度提升另外一个档次，获得了莱茵认证，并且在 LTPO 采用了2160 PWMD 光调校。再来2023年呢，Honor 90就发布了，也就是这一款3840D 光调校。如果你是说长时间在暗光的环境下去看手机啊，这个低光调校就可以让你的眼睛更加的舒服。如果我是一个 salesman 啊，我就会跟你讲，你知道每天晚上看手机的话眼睛会瞎，相信吗？相信啊。不对，你要讲不相信。你知道每天晚上看手机的话眼睛会瞎，相信吗？不相信。你不相信是不是？你再看多一个5年10年，你的镜片最多是加厚一点啦，会瞎啦，只不过是夸张一点啊。否直销他会跟你讲眼睛一定会瞎，用这个眼睛那种18000里的小鸟飞过，你都可以知道那个鸟身上有几根毛，越吹越大了。屏幕是如此的优秀，还配备了 6.7 寸的大小 AMOLED 的材质，11色的调校， DCI-P3 色域，还支持 HDR10+， 还有三档可调 120Hz 高刷，尼特最高 1600 nit， 户外看手机完全没压力，也拥有了 Netflix and Amazon Prime Video 的 HDR 认证，拿来看戏追剧的话，那个体验的确好到没话说。除了屏幕是非常的拱之外，它也搭载了 InScreen Fingerprint、哦、再来它的设计刚刚没有讲到嘛，也是搭配了一个四曲面工艺、哦、前面四曲后面四曲，再加上微弧形的边框，所以造就整个手感呢是非常棒。再加上、哦、这一次呢它有一个 T 修的纹理、哦、有没有很像 T 修的纹理？餐巾纸咯、啊、餐巾纸是不是？不晓得这个设计师是不是在解图的时候、哦、在用餐嘛，也能看到餐巾纸，哎呀老板急着要这样啪下去。 OK， Honor 90就有这样独特的设计啦。好吧，但只是在银色啦，加上 glossy 亮面材质哦，所以造就整个设计看去是非常的 atas， 加上双镜头组合，其实不是双镜啦，它是三色镜头，它是塞在这两颗圆形中间，然后旁边还有一个 chrome 边造型，造就整个设计呢再度提升一点点的档次哦，整个设计高大上。吹完了这些东西哦过后呢，接下来我们就来看看它2亿像素的镜头到底可以拍出什么东西。我们先了解它的参数哈、哦，它是搭载一颗2亿像素超感光主摄，光圈1.9。还有1:1.4英寸大底传感器，超广角镜头呢则配备了 12MP 还有 2MP 的景深镜头。我们先说两亿像素，配合这个大底传感器加上16:1的像素演算，整体的感光呢对比同价位的手机，比如市面上你会看到有 IMX766866890 啊，而这个 Honor 90呢它就达到增加了 14% 的进光量，强大的感光能力加上超高像素带来完美的质感和细节，即便是二次构图细节也是非常的分明。什么叫二次构图？刚刚我们不是有提到它16:1的演算，这个是有一点 related 到的。打个比方，你在拍一个背光照，你的背景的光度是非常的强，那么我们的手机当你对焦人像的时候，背景就会特别的曝光，而这一种时候它的演算法就来啊，它会透过后面先跟你压低曝光，跟你拍一张前面人像，再跟你拍一张，通过16次的拍摄再合成一张照片出来，你就会看到背景人像
各方面的细节都一起融入在这一张照片里面，这就是它的演算法的强大。而这一项技术呢， Honor Magic 之前就有了的，不过只是被继承到这个 Honor 90， 所以在它的拍摄表现呢基本是不必太担心。所以它的 HDR 处理呢不仅仅是在主摄，包括它的 50MP 自拍镜头。好像现在你们看到的这个就是一个背光的情况哦，那个天空基本上是白到完，看不到细节了。而现在呢，你看我拍一张照片，然后你再看这张照片，看到没有？所以你会看到这一张照片背光超强烈的情况下，它可以通过它的演算，后面跟你 capture， 前面跟你 capture， 低光 capture 多张照片哦，再进行融合，造就一张照片就这样出来了。它的 HDR 处理真的超强的，而且你看啊，刚刚我是用自拍镜头，哎，主摄镜头也拥有同样的技术。那么在性能方面，它的 performance OK 吗？肯定是 OK 的，因为它是搭载一个骁龙7000 Gen 1，而且还给你 UFS 3.1 跟 LPDDR5 RAM， 所以在速度 performance 方面你完全是不必担心的。唯有要担心的事情就是，可能如果你是玩那种比较次 GPU 的游戏，比如说原神的话，其实也 OK 的，只不过画质没有去到非常好。可是如果你对性能非常讲究的话，当然你就可以入手更高级别的，比如说 Magic 5 Pro 搭载的是那种最顶尖的旗舰处理器啊，那么它的 performance 就好的非常多。可是 Honor 90也不差，我们先说在游戏配置，就 8G 和平在里面都可以开启高帧率配置，把它最高只可以去到60帧啊，后期不知道有没有优化。把它里面呢是有那个 Gen Turbo 的，所以你玩游戏啊，再加上 Gen Turbo 的加持，防误触的装置，玩起来的体验是特别好的。如果你是一个王者 Gaki 的话，这个骁龙 7000 Gen 1、它的平均帧率都维持在58-60之间，算是非常的稳定。如果你觉得这样子讲不准，那么你可以看一下它的跑分，安嘟嘟70万 3D 嘛，稳定性高达90%，还有一个3000分左右，单核800多，多核3000多 ，memory 读取速度都可以去到1800多。以这样的数据来看呢，已经算是一个轻旗舰的手机来的。再来温度方面哈，以我们高复合性游戏下呢，它的最高温度是可以去到一个43，最低40度，主要发热面积是在前屏上半部，后盖的话呢温度则较低一些。不过对比好像搭载了骁龙 AAA 或骁龙 8000 Gen 1，它的温度就属于偏低。而且在续航能力方面，你不要看它这样瘦瘦一搞好像很优秀这样子，里面还有一个5000毫安，如果你的细牙放在里面呢，它可以连续看19个小时半。玩游戏的话，原神 8G 和平这类型啊，平均1小时24，持续呢能够坚持4小时多的时间。再加上它有支持一个66瓦的 Super Charge， 3-45%呢只需15分钟，0-100%1小时内就能充满。在 UI 方面 ，Magic OS 7.1 一样拥有 Ren Turbo， 可以提升多7个 GB， 也就是19个 GB。它的 UI 里面就有 Magic Dex， 可能你拍照拍名片，你可以 copy 上面的文字，直接拷贝到其他的应用程序上，或者直接转存成 Contact。不例外的 Honor 90也继承了 Magic Share， 你可以一处投屏或通过有线方式投屏到电脑，在电脑之间来回 transfer 你里面的资料。最后它有一个 scan document， 可能你去大众书局，你不想花钱买书的话，你就用这个拍，你可以把它做成一个 PDF save 在你的发。虽然这样子做很没有道德，可是可以为你间接性省下非常多钱。目前 Honor 9D 在大马有两个配置，12256跟12512，卖价是1799跟2099。假如没错的话，应该是这个价格啦。如果你正要找这一个 512GB， 你要相机很可以，性能方面很不错，再加上有一个非常 atas 的设计的话， Honor 9D 你绝对可以看多两下。如果是你想了解更多详情呢，当然你可以去到你附近的 Honor 旗舰店，或者到 Honor 官方网址去查看更多详情啊。OK， 所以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先，我就是那个有话不能好说的 Mr. 杰哥，我们下期再见，拜拜。